我们最大的一个习气麻烦呢，就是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总是起分别起执着。什么时候我们真正觉悟了，这种起心动念分别执着，是不能原谅的过失啊。他根本没有啊，全是假的。为什么认假不认真？就是因为这个缘故，我们才无量劫来搞生死轮回。这一生还不错，转到人道来了。可是寿命终了时候，到哪里去？这个问题可大了。极乐世界现在我们知道，真能去得了吗？法门难行而易行，我们行了。可是这句佛号念得不相应，那是我们行啊，行不得力啊！多少老和尚，我们年轻的时候就拜老和尚啊，都喜欢问问老和尚啊，你生死有没有把握？往生有没有把握？都讲真话，摇头没把握。这个话我们听得很多。讲真话不是讲假话。那我们仔细去观察，观察他是真的，就是他没放下。明文利养没放下，眼前牵肠挂肚事情很多没放下，有些老和尚都有财产，都有家业，和大庙似的家业，世间人的家小啊，都放不下，他有那么大的家业。他怎么能放下？他怎么能不操心？这就是没有把握的真正原因。他要通通放下了，他真有把握。锅炉匠为什么能成功？锅炉匠什么都没有。什么都没有，没有障碍，没有牵挂，他容易成就啊！什么都有啊，去不了啊！这个道理我们要懂啊，我们要明白。心量要大，这也是个基本的因素。心量很小，样样都为自己着想，这个事情很麻烦。天下决定没有自己如意的算盘。这个话是李老师告诉我。自己判断怎样，到后来全不是自己想的。那怎么办呢？不要想就好了，一切随他去吧。自己才能成就。
为什么？一切众生业力不相同。啊，妄念千变万化。啊，自己能不能保证自己一生不难？啊，什么人能保证一生？这经上讲的，一切都放下了，只有这一句阿弥陀佛，他就得到保证。除阿弥陀佛之外，什么念头都没有。啊，这个人得保证了。你要问他，他可以答应你，告诉你，我往生有把握。啊，都是跟你说真话，全在放得下与放不下。